大家好，我现在在秦岭附近的秦岭站，比较绕口。这是宝成县上的一个小站，秦岭站。这是一个小村庄，两边全是农家乐呀那些。这条路是212省道，前面有一个公园，我现在要去那个公园。刚才问了一个人说不远了，这边好像是杜福苑那些农家乐。宝鸡市虽然属于北方城市，但是宝鸡市的凤县它是属于长江流域的。先过去看一下，这个地方我也是第一次来，这属于凤县的黄牛埔镇。这个村子的名字叫东河桥村，我刚看见一个牌子。这后面是一个广场，这是不是这个公园？继续转一下，这个公园叫豆腐广场。看来这个秦岭站的那个特色就是豆腐，这还有个磨，这是磨豆腐的，有一个卫生间，整个是对豆腐的介绍，这上面好像是。先在这边转一圈吧。两边都是农家乐。这有一个导览图。来这里赏雪的话，你可以坐绿皮小慢车，3块。就是下午返回的是秦岭站是4点20的车。下面就是给你介绍的那个班线，宝鸡到凤县的班线。从宝鸡西站坐，回去的话就是凤县到宝鸡的车。最早是一辆是6点发，每隔20分钟一趟。前面就是那个公园了，也不远，近着呢，一直往里面走看一下。现在牛都休息了，没用了。这也进展柜了，这是梨，上面那2个是像竹篓的东西，是给牛嘴上套的，要不然牛吃草不离地。下面那个叫龙头吧，就是在牛那头和那背之间挂着那个，这边就是一个磨，踩着。现在这个新农村到处建的特别好，这里面的展柜是一个独轮车，这边是个木叉，还有一个木锨。到这个公园了，这里有一个移民新村、豆腐文化广场，还有个农耕体验区。这边我看那边建了好多房子，应该就是移民新村吧，可能把山里面的那些人都移民到这里来了。这是一个小公园吧，石磨。那边还是个石磨，那边的云彩好漂亮，就是那个山之间。这下面有一条河，虽然这个河挺小，但是那个水流量还挺急的。现在可能就是下雨的缘故吧。咱继续往前面再看一下，山里面走一下。我们忙了，这是打水稻的还是打那小麦的？这个你一摇把那个壳就吹走了，看，把里面那个稻壳就吹走了。这个把手就是这里有个把手，这里面你看，你把这往下一按，麦子就流上来了。你把这个往上一掰就关住了，看，这是个机关，这就是过去劳动人民的智慧。完了，你这一吹到这里一转，把那稻穗给吹走了，把那个小麦可能就留下来了。从这里，就这么个原理，应该是不错。没说错，山里的蓝天白云就是不一样。现在再从这里往山里面走一下，再看一下，不能这样返回去，没啥意思。为什么要刷成这种白墙？感觉和苏州那边的建筑差不多高的，徽派建筑啊，这是。地方还挺大，只不过好久没人来了，感觉。
这边有没有上山的路？走个上山的路走一下，走这个也没啥意思，对不对？从边上这个路走。这个地方是一个帐篷营地。这会儿应该是旅游淡季，没人感觉。我看这个门开着没有？应该是人家属于要花钱住的那种吧。门锁着进不去。再往上走，没路了。这个小路上面全是水，还在流水，这是上面的山泉水流下来啊。再往前走一走，看一看，这和走那个原始路还是一模一样的感觉。我现在打算在这里转一圈，坐车坐到黄牛埔镇那个街道，在那边住宿，然后明天去爬那个草甸。草甸呢，它是没有像别的地方一样都是开发过的，这个没开发，还是比较原始的。你想走多远就走多远，哪怕你走到四川去。明天去感受一下，走个几十公里，好久没走几十公里了。你别说，这海拔高，在中午的时候还特别热，这会儿这边就是属于那种原始的森林了，感觉。再往里面走走，一走到这里，人感觉力气越来越大了，就想往这爬个山啥的。前面有一个铁链不让往前走了。饮水保护区游客止步，算了，不往前走了。人家前面有个铁链挡着，翻过去性质不一样。现在先出去吧，出去坐车去镇上去，找个住的地方休息一下，剪辑一下视频，上传一下视频。明天就走那个草甸。看这山上，连续下了好多天雨，太阳出来之后赶紧晒一下，明天。晒干了，明天走那些草甸啊、爬山就比较方便了。要不然还是比较泥泞的吧，山里面。这是玉米，刚包的感觉，湿着。雪岭凤县这边冬天一定要来这边，下雪的时候那秦岭里面的雪很厚，在这边来走一走看一看，全是雪。再往前走看一下吧，那边上来的时候，如果车来的话，就直接当车就行了。离那个黄牛埔镇还有9.6公里，耐心等待。你如果这边我感觉冬天来赏雪还可以，你像现在来的就直接坐到那个黄牛埔镇，把票买到那个黄牛埔镇，下车去那个草甸玩一下。下车之后都有那个面包车那些。好像包车吧，你可以拼座吧，对不对？你像这里这条东河桥从这里条河的水就流向那嘉陵江了，这里是嘉陵江源头第一村。你看这个东河桥从那个农家乐，它那个价格都是公开的。这个饭菜都是公开的，上面都有价格，米饭2块，臊子面7块，面皮是10块一斤，主食饺团10块，扯面8块，家庭旅馆是40块钱，一张床40块，旅馆野菜18、15、15，价格还可以。这个村子还是挺好的，沿着这个212省道还是比较方便的。5块钱。坐过站了，这个地方叫长滩坝村，要回走。黄牛埔镇长滩坝村共5个村民小组，292户，993人。多走出来2.7公里，将近3公里，还是上坡路。黄牛埔镇概况，位于凤县东北部，地处嘉陵江源头地带，海拔是1200到1600米之间，全镇总面积是378平方公里，共有8个行政村，42个村民小组，人口7429人。
到这里来看一下嘉陵江，这样看着还清晰，在远处看起来挺窄的，没想到这么宽。吃个饭吧，饿了。饿了，半斤饺子14，先吃饭，饿了受不了了都。这是半斤肉的，这是。来一个。香。都快4点了。不行，去奉献了。这里离那个草甸还有10公里，来回就要走20公里，还不算在那个草甸里面走的。这个是速冻饺子，但是我饿了，吃啥都行。凑合吃得了。我先坐在边上上传一下视频，等到晚上吧。现在都6点了，还没回来。再转一圈，给我等的头发都白了。关键是便宜啊，这不便宜我刚才就坐车去奉县了，我坐奉县也行，坐回宝鸡也行，这边车好多呀，不管是到甘肃徽县的、两当的，还有奉县的，还有西安到奉县的，都从这里过。我刚才在这里观察了好久，坐车挺方便的。再一个，前面还能坐火车，你看，交通多么方便。住院多少钱？你住单间嘛？单间啊。你一个人嘛？啊，多少钱？我怎么捡了个在那？30块，我给你咋付？30块。这里的人说话，有的像我们宝鸡人说话，但是有的还是偏四川那边。有时候他说话，有时候我听不见。他开始说是要40，给我说30，可不可以？我说行吧，30就30吧，单人间嘛，对不对？单人10几块钱可能就是集体宿舍那种，30块钱不贵啊，在这个地方可以了。你看，还是个河景房，那个是嘉陵江，还能看见秦岭。打开窗户看一下，河景房，近看嘉陵江，近看秦岭。都不需要费眼睛，这是我刚才站的那个桥，完美。一张桌子，一张床，2床被子，2个枕头，挺好，挺好，挺干净的。关键是太累了，中午休息一下。这个地方挺好的，吃饭挺贵，吃饭花了14。我发现我之前做的最贵的事情就是吃饭最贵，坐6163次那个秦岭的站的火车才3块钱。就这个30块，吃个饺子半斤花了14，关键还是个速冻饺子。我早知道吃点面算了，那时候饿了也不知道也没管，就往嘴里掏。但是吃到后面我感觉吃不下去了，在那磨叽了半天。刚开始还觉得挺饿的，不行吃还好吃，越吃越难吃。休息一下，刮一下胡子，
早上起来早，没有刮胡子，胡子一刮，还要去买点东西，明天去穿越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吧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